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明说。这期的话题，我们说的是一个疑似中国的学者跟美国出主意，如何颠覆祖国统一的共识。5月15号，美国的外交政策网站上出现了一篇文章，这位作者提出美国可以用4条计策来处理台海问题。第一条，中国人民和社会各界对于统一问题的认识是高度一致的，是中国政府在这个问题上的最大的底气。所以呢，要分化中国政府和中国人民。第二条，为了降低武力统一的危险，美国政府和各类机构应该采取有力的措施，在中国社会广泛的散布舆论，鼓吹武力统一不利于中国的国家利益和人民福祉，瓦解共识。第三条要增加预算，通过大学和智库机构引诱中国学者就统一台湾是不是符合国际法进行辩论，并逐渐在中国的知识界树立概念，中国对台湾的主权要求可以讨论，甚至是存在瑕疵。第4条，中国应采取一切手段，在中国宣传美国不是中国的敌人，美国人对中国人抱有善意，中国的上层正在故意挑起中美矛盾等观点，从而瓦解中国的民族凝聚力。这篇文章的作者不是美国人，有国内的研究者根据作者的拼音的发音认为，这是一名叫做赵通的国内学者。那此人是名牌高校毕业，并且曾经在政府机关工作，长期从事军控研究。但是此人的立场却和中国的国家利益不相符合，更倾向于按照美国的思路来对中国的军控提要求。到目前为止，有关的国内高校和政府机关还没有对赵通的身份做出公开的回应。但是不管怎么说，这位赵通大概率是国内赴美的学者，他给美国政界提出的几个思路是长期生活在中国大陆的人才能认识到的规律。这就反映出我们国内长期以来存在了一个令人担忧的问题。改革开放以来，中国向西方国家派出了大量的留学人员，这些人在思想上倾向于美西方，这是正常的。但如果被美西方情报机构策反，那就相当危险了。有一些人物被中国的老百姓称之为亲美公知，他们以政策研究和学术研究的面貌出现，实际上经常是蛊惑人心，破坏中华民族的基本认知，包括攻击大一统的观念，攻击传统的公序良俗，攻击党和国家的政策。这些人看上去没有任何违法行为，没有窃取国家机密，没有从事暴力活动，哪怕是接受了境外机构的钱款大多数也是用合作研究、资助研究的方式，或者是稿费、劳务费这些方式拿到手。用现行的国家安全的法律法规很难界定和惩处。但是这类人的危害极大，比如说台湾问题，这已经成为中美之间最严峻、最敏感的话题。自从2022年8月份以来，因为美国的前任众议长佩洛西窜访台湾，大陆不得不加强对台湾的军事压力，而美国拿不出相应的军事部署来应对。美国的种种反华行为已经让绝大多数中国人极为不满。在这种情况下，在中国社会舆论上做手脚，破坏人民群众对祖国统一的共识，降低对武力统一的支持程度，就成了国内外反华分子的无奈的选择。那么这样的企图会不会得逞呢？从目前国内的舆论环境看，可能性不大。祖国统一是我们的根本利益，涉及到每一个公民。如果台湾不能统一，我们的国家安全就会长期被人牵着鼻子走，将损耗我们大量的财政资源、军事资源，给国家带来沉重的财政负担。所以即使是美国采取舆论攻势，试图削弱中国社会的统一氛围，也很难成功。但是在社会舆论导向问题上，如果不采取积极主动的措施，仅仅是依靠群众的觉悟，总归是被动的。即使在台湾问题上，美国无法混淆视听，但是在更多敏感的社会问题上，他们未必不能找到机会。何况在我们身边是存在着双面人的。好，这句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